事不绝海王科学。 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海王板栗酱，一个看一次约会爬一次墙的女人。所以这一次未定万圣节约会，我的运动量自然不小。在节目开始前，老规矩，让我先向姐妹们发出灵魂拷问：你觉得这一次万圣节约会谁最甜呢？请大家把答案打在公屏上。OK， 我们废话不多说，正式开稿。本期视频对于约会甜度的评判标准主要基于三个维度，分别是撒糖指数、撒刀指数和女主开窍指数，排名仅为 UP 主个人玄学，请勿上纲上线，杠就是你对。基于以上三大指数之间的 battle， 我们的甜度倒数排名就从两位自己给自己发了好人卡啊，呸，朋友卡的约会开始。身为一名差点被刀捅个对穿的莫夫人，对不起，这一次的倒数第一名我要公平公正公开的颁给我们手握两个博士学位的学霸莫医生，友情赠送他一次当学渣的全新人生体验，不要太感谢我哦。莫医生这一次的约会开头简直茶味四溢，聊穿地心，目的清晰，手段明确，他要通过永远在女主求助榜单第一名的位置，将其他潜在竞争者掐死在萌芽中，又要动不动卖菜示弱，收获女主的怜惜，拉近彼此的距离。但我万万没想到，最后这画风居然变成了朋友一生一起走。莫医生，你这里是不是说掉了一个字？请姐妹们在公屏上把这个字帮莫医生补上。莫医生这一次约会前面甜到掉牙，后面刀到害怕，导致女主所有的开窍指数都用在挖莫一埋的超长大刀上了。在我上一期的视频已经进行了4000字的毒奶，感兴趣的姐妹可以去领略一下 UP 主的大胆脑洞。综上所述，这一期莫莫子的排名和他的身高排名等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排名倒数第二正在勇敢登山的左律师。其实这张约会卡面我只要在两个地方做个微调，他就能一秒封神。左律，你这件毛衣是你自己脱还是我帮你脱？你看着办啊。那什么什么体围裙 play 难道不香吗？还有这里画什么彩绘，直接按头小分队。不过话又说回来了，其实很多姐妹喜欢左律就是喜欢他的这一份分寸感，他对女主有多珍视就会有多慎重。对于左然而言，猛烈的攻势有悖于他的处事原则，他也只会用无数的默默付出润物细无声，潜移默化的改变女主对他的态度，这何尝不是另一种意义上的发糖呢？虽然很多姐妹表示左然和女主之间动不动朋友搭档挂嘴边，日常发卡那味儿让人想起当年的好想急死你，但要知道左然和女主之间最大的鸿沟就是女主头太铁，她曾经一直把左然当成偶像和上司，把他摆在了一个高高在上的位置，所以左然才说他不想当一个高高在上的独行者，希望在女主眼里他也只是一个普通人。从千千结的搭档到这一次重要的朋友，女主对左然的态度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转变。如果按照女主开窍指数的涨幅来计算，左律这一次的表现已经可圈可点了。让我们在公屏上给左律师一点啪啪啪的掌声，让这个拟声词承载我们对他美好的祝福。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依然维持着消失的黄金时的超高水平发挥乘胜追击的少年组。本次甜度大 PK 的第二名会颁给谁呢？在女主开窍程度差不多的情况下，自然是谁都颁给谁，对不对？夏夏子这一次光靠她的卡面都足以名列前茅，进化前猛眼情趣 play， 进化后直接原地结婚，要不是约会太刀，第一名给谁我还真得斟酌斟酌。有一个道理对左然和夏妍线的感情推进都适用，就是女主的心态。左然线女主需要不再把左然当成一个高高在上的人，夏妍线女主需要意识到夏燕已经长成了一个散发着浓浓荷尔蒙气息等待着被采摘的男人。从上一次红色心跳蹦极前的拥抱到这一次更加深入的亲密，女主已经逐渐变成了一个老色批啊，呸，感情逐渐变质。文案组这一次也是老懂王了，这色气的描写让我直呼官方开车，让我无路可开。女主，你看到这里难道不应该想这嘴唇看上去很好亲吗？不应该想这男人看上去很好推倒然后酱酱酿酿吗？还有这指尖与舌尖碰触的28描写让我原地鸡叫，求求你们灯我帮你们拉好了，你们该干嘛干嘛难道还要我教吗？
不皮了不皮了，其实这一次下眼约会写作意中人，实为意中人，一词双关，实在是妙啊。这个约会之所以打动我，一方面是因为点出来他们之间无与伦比的默契，其实来源于从小一起生活的点点滴滴。在这里我要给两个人中学时期的装扮一波好评，非常期待未来可以展现更多甜蜜的回忆，尤其是夏燕到底是怎么挡住众多狂风浪蝶对女主的追求，让所有人误以为她已经和女主在一起了，导致女主至今恋爱经历为零，成为钢铁直女。就问大家，这样的内容你们想看不想看？不过夏燕这次约会刀也是真刀，那消失的八年，彼此孤独和牵挂的八年，那两人不愿宣之于口的伤痛，就这样赤裸的被揭开，摆在了两人面前。不过和其他情侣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当他人都在因为埋怨对方不够了解自己而渐行渐远，他们却只想着离彼此更近，不再分离。尤其是当夏燕在五米开外毫不犹豫地认出自己心中的女孩，我能感受到八年的分离对于夏燕而言只是意味着八年的时间，每天她都会在脑海里，在心中，在梦里不断描摹着心上人的影子，以至于无论她隔了多少的时间和空间都能一眼认出那个让她思之如狂的女孩，毕竟那是她一生的执念啊。当看到她亲手揭开属于她的新娘的面纱，哇，这一刻我不管，这就是结婚现场，请大家把新婚快乐打在公屏上。最后的最后，让我们掌声有请本期的全场 MVP， 那个身为总裁却叫声格外好听的男人，小鹿总。说到小鹿总这个男人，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脑海里总会蹦出秀色可餐这四个字，难道是因为他是四个男人里唯一一个早上起来要打扮40分钟的精致男孩吗？当然这一次的卡面也完全当得起秀色可餐这四个字。我就想问，有没有看到这个 wink 一秒爬墙的姐妹，欢迎在公屏上跟你的老公打声招呼。身为一个老色皮，当姐妹们都在疯狂夸奖小鹿总中西合璧的正装设计，我心里却想的是他的耳环在深夜里晃动的时候是多么的性感。对不起，我有罪，我面壁。其实对我来说，陆景和这个角色最大的魅力就在于他完全打破了乙游里对于总裁和年下这两个标签的固有印象，使得很多曾经既不吃总裁也不吃年下的姐妹一秒入坑，说的是不是你。这一次约会刚开头就向我们展示了小鹿总是一个并不被外界看好的总裁，他从小到大一直置身于各式各样的流言蜚语和恶意之中已成习惯，也因此只能戴上一层厚厚的面具来保护自己。但他最最吸引人的恰恰就是他表面上霸气侧漏 A 到腿软，在女主面前却只会露出他真实柔软的一面，这样的反差你不吃吗？他是一个没有童年的孩子，却在女主这里找回了他的童年。在名利场中运筹帷幄的是他，在游乐园里跟小孩争风吃醋到直接推了辆冰激凌车出街的也是他。大概是上次悠悠给他留下了太多的心理阴影，让他意识到千防万防，正太难防吧。除此之外，小鹿总之所以能够成为本次的全场 MVP， 当然也是因为他的勾引技术顶呱呱。什么希望你对他有所求，什么把自己代替那根簪子送给你，这个男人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就算原地滚床单我也没有意见啊。还有这一段疯狂示弱装疼给自己埋刀求得女主怜惜的戏码，让我闻到一丝丝绿茶的气息，你不觉得这个味道很熟吗？这形同陌路师徒组，名师果然出高徒。而且这个约会不仅撒糖指数超高，女主开窍指数同样优秀，小鹿总线的女主不愧是所有线中最 A 的一个，什么英雄救美挡酒挡桃花，什么拐带千金大小姐，呸，千金大少爷私奔的戏码，到了女主这里直接反转，看得我直呼好家伙。这一次她坚定的选择和小鹿总一同迈过虚幻和现实的边界，逃离所有规则的桎梏，去往只有彼此的彼岸。明明是令人激动的场景，却直接把我看到泪目。我不信这里只有我一个人猛女落泪，我不信。
我是疫情如洗板栗酱，长期更新以游杂谈，欢迎关注哦，下期节目。